他家笔尖尖又升级啦 ,1.2 毫米笔尖有两种触感，火焰朝上微跟摩擦光面朝上微顺滑模式。笔尖安全性很高，软弹簧接触不会伤笔头，忘了告诉你们是 TMTD, 这触感好 nice, 偷偷告诉你们他家提供三年自保。今天就大家画正面鼻子，先把鼻子大体形状起出来，具体的阴影一笔带过。只用鼻孔画出线稿就可，填充肤色给鼻头来点腮红。画出鼻侧影和鼻底的阴影，这里可以新建图层改为正片叠底，吸取皮肤底色，这样阴影会很通透。灰面也画出来，抬一下明暗交界线，控制笔刷大小，把色块涂抹自然。提亮一下内眼角和鼻头鼻梁的位置，继续涂抹开。暗部加一些冷色会更加通透。涂抹自然，最后点上高光就完成啦，快学起来交作业吧。